迅雷赚钱宝一代就是这个方盒子，我有2个。自从收益低之后呢，就再没开过机，属于矿渣。今天要给它烧上 OpenWRT，让它变成一个 NAS 来发挥一下余热。CPU 呢是京城半导体的 S805，四核 1.5G 赫28纳米工艺。注意这里的 ARM V7，后面安装 DNS-Go 等应用的时候呢，要根据这个去选择对应的版本来去下载。内存呢是南亚的 DDR3 256兆 B。主板上另有一个预留的位置，可以再加一个256的内存。它的存储是1GB，这里的 B 呢是小 b， 是按位计算的，换算成字节是128兆 B。它的网络是100兆网络，这个有点遗憾。不过我的网络上行带宽也就50兆 B， 还是够用的。这个小孔是烧写的时候要顶着的地方。这是一根4芯的 USB 充电线，烧写的时候要用来连接设备到电脑。这头的 Type-C 呢插到电脑上，它的 A 口插到设备上。如果你的电脑没有 Type-C， 可以自己做一根双工头的 USB 线。烧写软件是 Amlogic 的 USB Burning 2 V2.2.0 这个版本。注意一点的是它有更新的版本是3.x，3.x 的版本是不能够用的，它不支持这个老款的 GPU。固件我用的是1-19.bin 这个文件，下载链接呢我放到了视频的下方。这个等会要用它，我找了这个气针，找其他的也可以，能捅得到就行。这是这个充电线，我们给它插到电脑上。OK， 这一头插到这上面。OK， 这是电源线，电源线我们先放在这里。另外一头给它插上电，看现在插电它亮不亮啊？插电它已经亮了。我们先拔掉，把这个气针放在这里。打开烧写软件，导入烧录包，点击开始。现在重新插上电源，顶住气针重新上电。OK， 已经检测到，正在擦除程序。现在松开这个气针，正在烧录。出现 low power 了，出现 low power 一般就过不去了，我们把它停止。我们现在拔掉电源，去掉这个擦除 bootloader， 再重新点开始，然后顶住 reset， 重新上电。已经开始烧录，这时候松开气针，松开这个 reset。这次看来会成功。烧录成功，拔掉 USB， 拔掉电源，重新插上，让它重新启动。灯已点亮，已正常启动。我们插上网线，灯在闪动，连接正常。设备的默认名称是 OpenWRT， 我们输入 OpenWRT， 回车就可以打开。然后它的默认密码是空的，直接点 Login 就可以进入。OK， 这已经进来了，刷 IP 已经获取到，这说明一切正常。现在我们改一下密码。这个密码你可以随便设置，如果你不设置的话 ，SSH 是没有办法登录的。OK， 设置成功。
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接口，它现在呢，这个 LAN 呢只获取到了 IPv4 地址，IPv6是没有的。现在来增加一个接口，就起名叫WAN6吧。接口这个协议选择的地址是 IPv6，这个 interface 就选这个第一个 Ethernet 0，点这个 create。这些都取默认值没有关系，这些也都可以取默认值，把这个取消吧，没什么用。保存 C 版的 apply，OK， 应用成功 ，IPv6 地址已经获取到了。看这里的 IPv6 地址表，这就是刚刚连接上来的，它里面的所有的路由，这个吓一跳呢，都没有上一级路由的作为网关。缺少一个默认的路由，这时候怎么办呢？我们先来复制一个地址。你看它这里其实是有这个 gateway 的，我把它复制下来，复制下来到这个 static routers， 点那个 IPv6， 然后呢在这里新增一个接口，选这个WAN6 target 呢，gateway 就选这个，就是所有的地址到所有地址的默认路由都是这个上一级，这是上一级路由的本地链接地址。保存一下。做这个配置有什么用呢？如果它没有默认路由的时候，从局域网内访问这台设备上的服务呢，一切正常。但是从外部来访问这台设备的时候呢，是无法打开的。原因就在于回程的数据没有办法通过上级路由发回去。这条那个还不够优秀啊，因为你是F180冒号这是固定的，后面这其实就是主路由的这个内网的 MAC 地址。如果你换了主路由，你这个地址改变。现在这个还没有找到更好的办法对它进行配置。如果有知道的朋友呢，可以在评论区发一下，谢谢。现在呢，我们再来看一下。你看，现在它已经多了一个默认的路由 ，OK。现在回来看，它有两个，一个 IPv4，一个 IPv6，工作都是正常，进出都是正常 ，OK。今天就到这里，下期视频将讲述如何安装应用软件，实现 IPv6 内网穿透，实现 WebDAV 协议的 NAS。欢迎订阅收看。